小猪罗志祥昨天在高雄巨蛋举办了跨年演唱会，跟万名的歌迷共同迎接2025年的到来。他也忍不住感性的落泪，表示罗志祥没有过气，一直很努力。另外，安心亚今年在新竹跨年晚会火辣登场，过程当中爬钢架大秀 M 字腿，让全场的歌迷狂尖叫。而台北跟高雄则请来小龙女，还有台钢雄鹰啦啦队女神们大秀热舞。有时爱寂寞就不在意，感觉对就快表白，行动起来，不怕末日到来。小猪罗志祥披上华丽长袍，现场灯光烟火齐放，气氛超嗨。我的呼吸，从地狱婆婆的热情，像暴风般逼近。你的自信，充满致命的吸引力，对我像零点几。罗志祥31号在高雄巨蛋举办跨年演唱会，2025出道满30周年的他，唱到一半忍不住感性落泪，大喊罗志祥没有过气，他一直很努力，也让全场粉丝跟他一起红了眼眶。而另一头，敢就追我男友吧，敢来追我男友吧。安心亚火辣上阵，以金发低胸热裤吊带裤袜，而绯红女神全新造型登场。爱得起就爱，让我来为英雄变成反派，给他爱让他依赖，爱不过有柔情被谁喜欢。一会儿在地上 M 字开腿，一会儿像蛇蜿蜒攀上3公尺高的钢架，顶端傲视全场，性感迎接蛇精年，让台下歌迷血脉喷张。继前年的黄金奶和去年连升镂空马甲，今年再度强攻全台最辣。同样辣到翻的还有啦啦队女神李多慧和林湘，穿着粉色百褶裙又唱又跳，而高雄也不输人，找来台钢雄鹰啦啦队大跳热血应援曲。歌手啦啦队员原返演出，与民众共同迎接2025年。节奏报道。